老板，这个凉皮里面还能卷烤鸭吗？啊，能。要一个多少钱？卷烤鸭10块。我想要辣一点。好。老板，这个锅巴虾滑怎么卖啊？哦，那给我来1份吧。这虾滑是手打的吗？对。这儿给你葱葱。都要。这个提灯怎么卖，老板？10块一个。哦，那我要2串吧。你好，给我拿一个这个椰奶小方吧。要抹茶的。鱼香茄盒多少钱，老板？给我多放一点酱嘛。还有一点点的。锅巴虾滑，我